一定是因为你不会闭中，那我要怎样闭中啊？就是你抓着我的手，然后把我按在墙上面，抓着你的手。我问你们哦，最浪漫的鸟是什么鸟？浪不不是天堂鸟，候鸟。为什么？因为它会壁咚。胃最多能够塞几到食物？胃能多塞就塞，九道，九道，因为胃食道逆流。最好笑的饮料是什么？运动饮料，红茶，不是真奶，喝剩饮料，喝剩。鲨鱼拍照为什么会昏倒？鲨鱼拍照为什么昏倒 ？Baby， 不是，因为他拍婚纱照。云溪。《三国演义》里面哪一个人物是啄木鸟？《三国演义》里面跟啄木鸟有关系？你说长得像啄木鸟？就是哪个是啄木鸟？谁？张？不是，董卓。为什么？董卓。鲨鱼拍照为什么会昏倒？鲨鱼拍照为什么昏倒 ？Baby。不是，因为他拍婚纱照。哎，一心。是。我问你哦，为什么自然卷的人不能当警察？自然卷的人不能当警察。不知道对不对？因为警察都是执法人员啊。我问你，什么食物最诚实？都不会骗人。西瓜。披萨。因为披萨有6片、8片、10片，它没有7片。很诚实。如果男朋友炒饭，每一次都让女朋友欲仙欲死，猜一个店名。雨欣，我问你哦。牛迁到北极会变成哪一种运动品牌？品牌？对。爱迪达？不是。New Balance， 因为 New Balance。我再问你哦，如果男朋友炒饭，每一次都让女朋友欲仙欲死，猜一个店名。店名？店名？对。热炒店？不是。太疯！我问你们两个哦，为什么模范生最容易被绑架？不是，因为他一脸好榜样。我再问你哦，有一个机车骑士啊，骑车跌倒了，然后脚肿起来，然后他变成什么？后来变成茄子。他变成种族歧视。这可以吗？我再问你哦 ，Jane 跟 John 很喜欢运动，他们最后会变成什么？酱运动？不是，运动健将。可以嫁给我兄弟吗？好像没有这个意思。我刚才变了一个魔术，你没看到吗？什么什么魔术？我变得喜欢你了。可不可以安静去想想就好？我们哇，小钟哥了，钟哥。
算是凯蒂、凯蒂情场里，哎呦，这两位是一组，算是这个兄弟拉拉队里面的最厉害的一个，是扛把子，对，扛把子。没有没有，但是我今天来是想要跟宪哥坦诚一件事。哎呦，怎么了？什么事？就是太近，太近了，有麦克风听得到，没有吗？因为今天毕竟是冠军赛嘛，对。可是因为我上次会得冠军，全都是因为我队友李源，就是有中职杨修慧那一位。哦，我记得他超强，我基本上都是听他的，所以今天只有我，因为他很忙，他没空。哦，所以今天我就是来当炮灰的。你也是有实力的，太客气，先客气啊。哎，长得太漂亮了，有点像徐伟宁啊，小还有小徐伟宁之称，小徐伟宁，很多人都说他长得很像。有，对，年轻版的徐伟宁。拉拉队能不能来教我们一个？他有最新的一个，最新的，最新的，最流行，最新的，来一个，比那个炸裂陈子豪一起炸裂陈子豪更厉害哦！他没有音乐，他现在更厉害，提振士气的。他是今年最红的 FMVP 叫岳振华，他拿下年度最佳的 MVP， 很强，五六七八。好吧，谢谢凯。存在的力量，存在的力量，存在的力量。朱丽静的歌，到歌，对，缪的歌啊，对对。哎，丽静后来是离开了，对的，今年，在今年当天使了啦，对，当天就 Be an Angel 是。所以你看，人生短短的，心里面有什么梦想，有什么想法，对啊，都要多看看宪哥的节目嘛，对对，开心一点，对，然后最直接的方式表达。嗯，好吧，就是凯蒂，及时行乐，及时行乐，爱要说出来，可以嫁给我兄弟吗？好，是直接就处理了，是啊，处理处理，对啊，他好像没有这个意思，好，没有，就是对了，总不好说赶快嫁给我吧？哎，做球做到这样，你太废了吧你？好，错都没有。各位，小钟哥这一辈子认真对凯蒂说一次话，对吧？可不可以？你不要有这种邪心的包袱。认真认真，小东东认真认真，真性情。你知道我是属什么的吗？属什么的？啊，不知道。我是属于你的。可不可以放下去一下下就好？变了一个魔术，你没看到吗？什么什么魔术？什么魔术？我变得喜欢你了。Let's go, let's go。可不可以放进去一下下就好？你知道我最喜欢喝什么油吗？沙拉油。哦，你讲对了。生命当中就有很多的遗憾了，对啊，所以要珍惜一下。好，其中有什么话就把它讲出来，是，对不对？凯蒂，遗憾，好吧，就勇敢讲出来，都不用害怕，好吧？要讲什么？有什么样的？就看你要讲什么，那是你心里的话。要讲三四经也可以，凯蒂。车间六交，车间六交也 OK。凯蒂，给你30秒的时间，你有什么话想对 Perry 说？太跳痛了，太跳。闪掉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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